最近一段时间，我的车子行驶到颠簸路段的时候，明显感觉到前轮有非常大的震动。今天有时间，我把它检查一下，看看是什么原因。一般像这种走在颠簸路段，前轮震动，一般都是那个球头间隙太大了。比如这个托架球头、拉杆球头，都会造成这种现象。这个右前轮转向拉杆球头明显间隙过大了。正常的话，这些球头是一点间隙都没有的。这个转向拉杆球头就需要更换了。下面我们再来看一下左前轮。这个左前轮托架球头也叫下摆臂，这个球头间隙就太大了，这个就需要更换了。像这个面包车，再拉点货，尤其拉的货比较重，再走一些烂路的话，就容易坏这个托架球头。现在面包车上的配件是比较便宜，像我这个车上的这个托架球头，在网上买原厂的话，也只要60多块钱，好像是。那个转向拉杆球头的话，可能也只要50-60块钱。待会从淘宝上边买一个拉杆球头，一个这个托架球头。到时候货到了，找那个我经常在那修车的那个老师傅那给换一下，我自己也懒得换。那个修车师傅，他只挣这个工时费，他很少给别人买配件，他收工时费也收的比一般人要便宜得多。现在已经买好了，在淘宝上面买的。这个转向拉杆球头是54，那个托架球头是63块钱。